个自然人，一个社会人，连一个准时都做不到，你很难让北京奥运会、上海世博会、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进入了一个新的历史阶段，是成功的第一个重要环节。是中国历史上是一个非常小说当中好的作品，在未来总有一天物权法呢，它解决的是跟我们切身利益相关的事情。文化是一个民族根，通过奥运来增加民族国家的认同感。今天啊，要讲的呢，主要是一个江南与上海，也就是江南对上海的形成啊，上海的发展，特别是对基本的这个上海人，它产生的影响。现在最近这个上海的领导这些年呢，要求大家在上海要讲三种文化，一个是红色文化，一个是海派文化，还有一个呢是江南文化啊。但是我个人觉得呢，这三种文化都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是相互影响的啊。你比如说红色文化为什么产生在上海，其实就是跟在上海生活这批人，以及上海来往的这些主要的人，以及在这个上海形成一个很特殊的条件。那么至于海派文化呢，当然我们今天讲海派文化是已经有了新的解释。各位老上海年纪跟我差不多的或者比我大的人肯定知道，一开始海派这个词不是完全褒义的，一定程度上是有点贬义的啊。比当时说上海某某人害怕了，这个人害怕，这意思这个人夸夸其谈，华而不实啊，这个表面看这叫海派啊。所以北京人啊，京派，他们说我们京派扎扎实实有真学问，你们海派一开始这样的啊。比如复旦大学某教授就以名叫海派教授啊，意思对吧，说他写文字嘛，剪刀加江湖，就一本书出来了啊。晚上跳舞啊，早上睡懒觉，下午一篇文章报上就出，那这叫海派，害怕了一个人啊，西藏必挺啊，这个就海派。但这个词呢，到了我们特别到了这个改革开放以后，我们大家讲的海派文化，那是已经去掉了它的贬义部分，成为一个正面的，表示有上海特色的。那么具体呢，我们现在讲的比较多的，那就是海纳百川啊，这个就是海派，包容、开放、创新，这都在好的这一面了。在江南文化呢，以前提的比较少，这两年提了，而且大家从各方面传说，其实海派文化中间的积极因素来自两个方面，一个来自江南，还有一个呢，那就是来自
外国啊，就是外国的文化里面这一部分积极的啊开放的这一部分跟江南文化结合起来，也包括来自外国的现代的制度啊，这个结合起来。那么江南现在大家到处在用，那么江南到底怎么会有江南这个词？江南指哪些地方？江南什么意思呢？其实在秦朝汉朝啊，甚至一直到这个三国的时候啊，江南指的主要不是今天我们长江以南、长江下游以南，主要是指的长江中游，比今天的湖南、江西啊，最多到安徽、淮南这里，这个长江以南部分，这个时候这个叫江南啊。那我们这一带长江下游南面呢，叫江东。为什么叫江东呢？你老是想想看这长江的地图啊，哎，长江到了安徽，再往南京方向，这个长江呢不是正东的，而是向东北的。啊，你到了马鞍山什么这里过来，到芜湖，哎，这个江是往东北的，所以站在江那一边的，对于他来讲，他不是江南，而是江东，所以这一带都叫江东。比如当时孙权孙氏政权嘛，江东孙氏啊，楚霸王项羽，对吧？他做江东子弟，江东哪里啊？他曾经这个在苏州吴在那里聚集，然后他所谓江东子弟呢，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江南的这个子弟，他叫江东啊。等他的兵败了啊，跑到长江边上了，对吧？但是他不敢再回江东，没有脸见江东父老，这个就是江东。那么当江南是不是像今天这样，大家听到江南就想到各种美好的事物呢？那个时候江南是不是好地方？江南的特点有两个字，叫江南悲湿。悲，地是低，湿，潮湿，是这么个地方啊。当然不是什么，所以呢，当时贾谊他实际上失宠了，皇帝派他去做长沙王太傅。今天长沙跟湖南这块地方有一个封了个长沙王，那么你去做他老师。那么当然一方面政治失宠，另一方面呢，贾谊听到是很害怕，因为当时有这句话江南悲湿，下面句话呢，丈夫早夭，男人都活不长的，那这个地方怎么去呢？果然贾谊后来死了。甚至到东汉的时候，还有人宁可放弃在江南比较好的地方，要求换一块地方，换到今天河南南阳那里去。他本来封在无锡，那今天是无锡好地方，太湖美，那个是无锡，这种江南这种地方啊，穷的野蛮的不行的，所以他宁可把这个地方我让出来，你给我小一点地方，我这个封邑换到中原去。那么后来换到河南南阳这一带，是这个样子的啊。但以后呢，江东的概念一来一少，因为什么？随着大批人的南迁，从北方人的感觉没有什么江东，反正过了长江嘛就江南。以后所以江东这个词呢，慢慢不大用了，这里一带都叫江南了，啊！但是大家注意，一直到南北朝的后期，那个江南的主要还不是指这一带的。比如有个有名的文学家宜信写过《哀江南赋》，那么哀江南这个江南什么呢？这个实际上指描述梁元帝被北方灭掉这个过程，那么是在湖北的江陵，所以那个江南还主要是指那边的。
那么江南呢，到了唐朝呢，成为一个镇区的名称了，相当我们今天一个省了，就建了一个江南道。啊，这个江南道范围很大，啊，一直你看西面也到湖南，啊，包括是福建这个江西什么啊，湖北啊，这个甚至到四川的，今天一个重庆就是边上那个地方，啊，还有跨到这个贵州的东南这一大片，通通叫是江南道。这个倒真是把长江以南这个都叫江南了。那么当然这个江南道太大，所以以后呢就分了江南东道。啊，江南东道呢就把原来这个江南道的东面这一块，那么就叫江南东道，那么这个就成为镇区的名称了。啊，那么宋朝呢不叫道了，宋朝最高的镇区跟监察区呢它叫路，所以呢宋朝呢就有了江南路。啊，江南路这个管辖的地方呢，那就包括江苏的镇江、大茅山、长汤坞一线以西，以及江长江以南，还有呢这个安徽的江南部分，还有包括这个湖北边上有几个县。那么这个就是实际江南路呢，实际上已经只是相当唐朝的江南道的东面的一部分啊。那么这个江南路呢当然还是太大，以后就叫江南东路啊。那么这个北宋的时候，所以到这个时候啊已经正式江南呢成为一个镇区的，像今天一个省某某省它叫江南啊。那么到了这个元朝呢末年，朱元璋他自己称吴王啊，那么他这个啊自己呢就在今天的南京成为他的都城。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曾经设立江南行中书省。我们现在讲某某省某某省啊，这个制度是从元朝开始的啊，所以我们现在有些人呢总是什么崖山无中国，好像元朝就不是中国啊。其实统治者虽然是蒙古人，但元朝的基本的制度还是宋朝延续下来的啊。元朝实际上至少一国两制的，就是原来他那个草原上那些地方呢他还是原来的管理办法，但是他所占领的金朝宋朝啊这个大理这些地方，他后来基本上就按宋朝制度留下来。所以但是在这个情况下他又创新啊，他想出来成立叫行中书省。什么叫行中书省呢？元朝的中央机构叫中书省，相当我们国务院。那么元朝这个地方很大哎，他以前呢在元朝以前往往朝廷就派一个官员去管一个地方，那到了元朝他不是这样，他就派的不是一个官员，一组官员啊。那么这组官员呢他上面叫中书省，下面就中书省的派出机构叫行中书省，等于我们现在国务院的工作组，那给你派过来，那不是一个人啊。为什么？他除了各个部门都有人代表，你看我们现在省政府下面什么厅什么厅跟中央基本上各部都一致的了啊。那他这个呢就叫行中书省啊，不是临时的，以后做长了那么就简称的就变成省了。那么这个办法管理地方很好，所以从元朝开始，明朝、清朝、民国一直到现在，那么他是建立一个叫行中书省了啊。但是呢等到洪武元年朱元璋做了皇帝统一全国了，那么他就把这个地方这个行字也去掉了啊，就是中央机构也在这个地方，就变叫中书省呢，实际上就是中央直辖区。那么到了以后呢，就正式名称是京师，它的首都。注意，这个京师不是南京一个城啊，京师是相当于今天江苏、安徽、上海，
甚至一度把浙江的嘉兴也划到这里面。什么原因啊？朱元璋自己做了皇帝啊，那么当然首都这块直辖地区呢划得比较大，特别要把他的老家安徽凤阳也划进去啊，这个让老家沾沾光啊，这个都是那么把当凤阳，那么所以整个安徽都划进去了，对吧？嘉兴为什么划进去的？嘉兴比较富啊，这个他要把那个、这个啊一个首都这个直辖区啊，后来浙江太小了，所以把嘉兴又还给浙江了。那么这样的这个就叫京师啊，首都。那么到了他的儿子呢，永乐皇帝啊，后来迁到北京去了。但是呢，为了表示不敢改变太祖高皇帝他的制度不能改的，所以呢两京并建，首都到了北京叫京师，南面的呢一切照旧，除了没有皇帝其他一切照旧，宫殿保留着，太监也保留着，六部衙门照样保留。所以明朝如果你是兵部尚书，你前面是北京兵部尚书，南京兵部尚书，北京兵部尚书相当国防部长，南京 兵部尚书离休老干部，对吧？待遇都不变，但是呢没有兵道，所以北京重大活动同时南北都举行的，但北南边是没有皇帝的，反正就是这样啊，所以叫两京并建。那么所以我们讲到明朝有多少行政区呢？两京十三布政使，就两南京北京两个京，但这个南京北京是开始老百姓叫的，官方名字都是京师，那么怎么区别了？那在北京那么叫北京，南面那么叫南京，是怎么叫出来的啊？官方的文书都是京师啊，所以那么京师呢后来就主要又是区分了，那边叫北直隶，这边叫南直隶，这官方名称啊。那么这个时候呢，江南这个名称又没有了，他就直接叫南京了，叫京师。那么到了清朝呢，总没有必要再建两个京了，对吧？清朝呢就只有一个北京了。那么这一个北京以后呢，南方叫什么呢？他改名江南省，又用江南了，这个叫江南省啊。那么到了后来康熙年间，考虑江南省太大了，这么大，要把它一分为二。那分的时候怎么分呢？如果讲交通便利的话，应该照流域分，对吧？北面淮河流域，这里长江流域，或者江南江北，不是很好吗？但这么一分呢，南面富，北面穷，谁去管北面啊？苏北华北合在一起，那太穷了。所以呢，决定东西分，中间切一刀。所以把这个江南省东西切成两半，但是这个名字呢就反映出南面的重要性。东面这一块起名江苏，为什么起名江苏呢？长江南面两个府最重要，一个江宁府，一个苏州府。当时上海归松江，这个上海县归松江府，那么松江府仅次苏州府，那么好，他名字所以叫江宁府跟苏州府两个名字，江苏。那么那一边这一块呢，也是南面两个府最强，安庆府、徽州府、安徽，名字这么来的。那么这样呢，上海跟那边就分开了，上海整个上都属于江苏省的，啊，这个情况一直延续到近代，是这么来的啊。那么这个所以我们今天讲江南，一种是很严格的就狭义的江南，那是什么呢？就是所谓八府一州，就是江苏的苏州府、松江府。那松江府嘛，以前上海县，现在整个松江府的地方都已经划归上海了，这到五八年以后的事。然后常州府、镇江府、江宁府，江宁府就今天南京了。然后加一个太仓州，太仓州地位很特殊啊，因为它的重要性啊，
这个在太仓太仓，当时南方的粮食都集汇于这里啊，这是国家的最重要仓库。然后呢，通过运河海运哦，运河运到北京去，这个太仓这个州，它尽管是一线的地方，但享受的待遇呢是跟这个行政上跟府差不多的。那么浙江的杭嘉府、杭州府、嘉兴府、湖州府，这是一个狭义的江南。但实际上呢，广义的江南呢，就泛指长江下游的江南面，甚至长江北面的，比如扬州，因为一向经济繁荣、文化发达，往往也称为江南，啊，所以这个大家南北的，就像我们上海往北崇明岛，再过去江苏的启东海门，那启东海门照例是长江北面了啦，但是他们历来不把自己当苏北人的，南方人也不把他们当苏北人，为什么呢？他们祖上主要是南方过去，讲的话跟崇明话、跟这个江苏沙洲、跟上海话差别不大的，啊，就不把他当这个的，啊，所以这个实际上语言上面，那么要到什么地方呢？要到南通以西以北，那么那边呢才被认为是不是江南了、苏北了，啊，那么实际上大家如果到那里去的话，你们可以发现南通话是最难懂的啊，既不南又不北，这个是相当难懂啊。现在当然大家到普通话了，以前我们到南通话，那么过了南通，无论往西往北就苏北话了啊。所以江南呢，往往我们上海人已经不是歧视苏北人的，刚不宁而的，但是呢，从来不把海门人当这个。虽然他在长江北面，好像他们启东海门还不是刚不，就这么意思啊。那么在南面呢，也有个奇怪的现象。就是常州再往东，那么都是吴语，都跟上海差不多。过了常州，到了丹阳，就相当于长江北面的那个南通，丹阳话也是听不懂。那么一过丹阳呢，到镇江的什么，全是讲苏北话了，啊！所以尽管镇江是我们在江南，但是以前南方上海人已经认为已经苏北人、江北人了，已经认为这样了，啊！所以这个我们实际上接触到那个江南的概念呢，跟理论上是有不同的，理论上那个就是那个狭义的概念啊，广义的呢就泛指，甚至有的把江西南面的这个有几个县也把它称之为江南的啊，浙江的钱塘江流域啊，那么都江南。那么这个上海跟它到底什么关系呢？啊，那么上海本身就在江南这块土地上发展起来的。所以上海从有这个名称开始，实际上就江南的一部分。啊，上海大家知道是到公元十四纪，确切年份我们就没有查清楚了，就是公元十四纪，大概就是五代后期或者北宋初年，那个时候呢开始出现一个居民点，一个聚落，名称叫上海。原因呢，就是因为它在这条河上海浦的边上，上海浦是吴淞江的支流，就苏州河，在它旁边出现这个，当然出现居民点，名称就叫上海，是这么来的，啊。那么这个地方呢，估计呢，土地比较肥沃，比较多，还有呢，因为它有河边上，交通比较方便，所以经济发展的比较快。尽管我们现在没有其他资料，但是在宋朝的史料里面发现了一个名称上海坞。宋朝呢把收税的是衙门啊叫坞。而且他记得上海坞这个地方主要征税什么税呢？酒税。啊。那我们知道这个酒当时都是用粮食酿造的。一个地方要专门设一个衙门来征收这个税，那肯定征税的酒的量，酒税量比较大的，等于我们今天啊，如果交通流量少的地方，不会弄个什么交管所在那里的，对吧？啊，你上海的交管所是在城里面，没有
现在最多没有什么到农村地方去弄，没有必要。那么他既然在这一次里专门收酒税的衙门，就说明这里征收的酒税量是比较多，那怎么会多呢？无非两个可能，一个当地酿酒很发达，酿酒发达就说明这个地方粮食产量高，商品量多，否则老百姓都吃了，那没有余粮怎么酿酒了。第二种可能，他本地倒不一定酿酒多，但是一个酒的集散地，一个交通方便，那么当时这交通靠着河最方便，因为在没有机械动力的车以外，那么水运是最便宜的，那么河，那么说这样的说明这个山海物不管怎么样商业经济是比一般的小的居民都要发达。那么果然到了十三世纪后期南宋末年呢，这个地方就出现山海镇了，出现镇，这个不是一般的市镇，是政府一个行政级别，等于我们现在县下面乡镇。那么当时呢，这个建制的镇是要不是随便你自己叫叫的啊？而且我的老师谭吉阳先生他们在史料里找到一个证据啊，就在南宋末年的史料里面讲到监镇董恺，这董恺这个人呢，提到他是叫监镇，那就是个官啊，负责这个镇上的行政，监叫监镇。那么这个镇呢，当时属于江南东路嘉兴府华亭县管辖的，那个时候松江还没建府啊，就是也上海曾经是嘉兴管的，这个嘉兴管了松江府的大部分的地方，那个时候还只有一个叫华亭县。到了以后呢，华亭县独立出来开始叫华亭府，马上改名为松江府，所以上海这个地方没有变过，但上面的这个主管部门呢，最早的是嘉兴啊。那么所以到了元朝，这个镇呢那变成上海县，这个时候呢，上面就江浙行省松江府，说松江府下面包括华亭县，也包括就上海县。那么下面的事可能大家都比较清楚了，不过我还是提一下。那么上海作为县城，一直到鸦片战争还是县城，但是到了1843年就正式开埠了，啊。因为南京条约只有原则规定，就是清朝必须开放这几个五口通商，那么上海有怎么开呢，并没有具体规定。结果英国人巴富尔被英国认为驻上海领事，他就跑到上海跟住在上海的道台郭沫若谈判，谈判结果呢，他没有经过郭沫若同意，就擅自就宣布11月上海正式开埠，但清朝呢也没有抗议，也接受了啊。所以呢，上海的开放不仅是被迫的，而且连哪一天开埠都不是中国人定的，是英国人，英国领事宣布，但是这是历史事实，我们也不得不承认。所以我们现在一般纪念上海开埠就这个时间还是这一天啊，就是最早的1843年的11月。那么这样呢，英国人就设立英租界，法国人就立法租界啊，后来美国人也要了块地方啊，美国人呢就苏州河北面西藏路以西啊，一直到虹口提篮桥带着杨树浦，因为他这块地方当时很荒凉，他来的要的地方最多。但是呢，他这块地方呢没有人气，地方有啊，这个也空地太多。那么英国人呢，因为最早他占的苏州河以南啊，这个靠近苏州和黄浦江，这从外滩开始最好的地方，这个已经是商店林立，工厂已经没有地方，地价也很贵了啊。那么哎，所以这样一来呢，英国人跟法国人就商定把两个租界合起来啊，那么互相用现在讲都优势互补了啊，
那个美租界有的地方，所以下次马上英国好多工厂都迁到扬州浦去了。那么这个地方呢，就叫做公共租界，英文叫 International Settlement。所以上海呢，这存在过这几个租界，要么是三个租界，英租界、法租界、美租界，要么就两个租界，法租界、公共租界，没有过其他租界。有些人误解说上海有什么日租界，啊，这是不懂，不知道情况，啊，甚至台湾的李敖有一次也在电视大谈上海日租界怎么样怎么样，因为本是没有租界的，啊，但是为什么给人这个错觉呢？因为日本人大量聚集在公共租界的虹口的部分，虹口这一带日本人很集中，而且日本呢那些啊这个浪人啊蛮不讲理，在那里啊做中国人不敢得罪他，连租界当局奈何他不得，所以给人一个感觉，就是日本人好像这一块是他的租界的，啊，其实没有的，就这三个租界。那么这个租界存在了一百年。一个重要的契机就是日本偷袭美国啊，那么美国呢本来是一直中立的，那么这个时候呢美国就正式啊，美国宣布这个日本对美国不信而战，那么日本就这美国就对日本宣战，那么这样呢美国英国结成反法西斯同盟，那么中国呢宣布参加反法西斯同盟。那么在这个情况下面，我们都是盟国啦，你怎么还原来的不平等条约当然不应该这个，所以呢中国跟美国英国改定新约，那么这个改定新约呢就包括他们宣布放弃在中国的租界，把租界交还给中国，啊，取消治外法权，这应该讲是中国人民通过艰苦的抗日战争，通过参加世界反法西斯同盟取得的这样一个成果，啊，改变了从鸦片战开始，啊，这种屈辱的地位。英国开始不大情愿，但是后来一方面他也当时也需要中国参加啊，另一方面这个美国已经修改他也没有办法啊，但是他坚持呢不放弃香港，那么中国方面呢考虑到这种特殊情况，香港有它的特殊地位，就像我们解放以后并不介意收回香港，这个香港这个地位其他地方一下没有什么代替的，所以蒋介石后来也没有再坚持提出这一点来，包括后来抗战胜利，对吧？国内分要求英国退出，那么这个后来呢，也是种种复杂的原因，当时也没收回。但是问题，这个上海的租界已经给日本占了，而英国、美国答应了这个条件，没有办法实施啊。但另一方面呢，日本帝国主义为了欺骗亚洲人民，欺骗世界人民。大家知道当时日本打的旗号是建设大东亚共荣圈，什么叫大东亚圈呢？他宣称要把亚洲人民从西方殖民主义下面解放出来，他打着这个旗号，所以他抢先宣布把这个租界交还给中国，那并在催英国美国快快办手续，因为这里得到消息这个日本要抢这个，抢在这个前面啊，所以理论上这个我们收回，但实际上呢的确日本抢在你这个政策生效以前，他把宣布把这个租界交给中国，交给谁呢？交给汪精卫卖国政府啊，所以表面上这个租界是由汪伪政府收回的啊，很多人以前不了解历史，以为到解放了租界才收回，租界是二战期间就收回了啊。那么上海呢原来只是上海县外面的这一块租界，在中国方面来讲没有什么行政编制的，它本来就上海县的外面，而且呢中国方面管不到啊，所以清朝后来呢也觉得要开商埠，但没地方开了，
所以清朝后来的吴淞开埠啊，建立胡松那里建了个商埠，但上海呢一直没有行政，这个另外的行政编制的。那么这样到1927年北伐战争胜利，国民革命军占领上海，那么就宣布设立上海特别市啊。所以我们一看那个红色文化里面记录啊，上海经常江苏省委啊，以前没有，因为上海，那么上海本身租界里面的啊，要么是市里面什么区什么区的，那么到1927年，那么就正式设立上海特别。但大家注意，这个上海特别市只能管到，因为那个还有租界嘛，只能管到闸北、南市，所谓华界。所以好，我们看到好多活动啊，都是在闸北的青银路啊、天通啊，这个这些地方进行的，因为真正的上海是管不到的呀。那么到3年以后，国民政府统一，这个编制，那么就把特别两个去掉，那么就叫上海市。但这个上海市呢，是规定行政院直辖市，所以又叫这个啊，所以又装了又是行政院，又叫院辖市，又叫直辖市。啊，就是归南京政府的行政院，就他直接管的，不是归上面江苏省的，啊，那么这个就上海市的这，但是因为正因为这样，那么上海市呢觉得这个一个上海市自己没有城市的，就城市里最精华部分在哪，所以从1927年开始就设立一个大上海计划，要建个新上海。这个新上海建在哪里呢？建在江湾这一带，啊，当时做了很好的规划，啊，这个上海市的规划的全套的图纸，前几年那个同济大学出版社把它出版了，啊，这个你去看看那个规划图啊，这个理念相当先进，设施完善，包括有火车站、码头，因为考虑到外滩这些码头都在这个租界嘛。啊，所以呢，裘江码头新建，啊，火车站呢就和何家湾这条支线接过来，还有公路，整个道路系统建了一个市政府大楼，就是今天那个上海体育学院那个礼堂，啊，外表是宫殿式的，里面都是西式的，啊，这个市政府大楼还建立一系列设施，比如现在杨浦区图书馆就当建的图书馆，江湾体育场这个规模就那个奠定的。我记得全国八英武还在那里开的江湾体育馆，江湾这一块还有博物馆，还有这个其他各种公共设施，非常这个设计很超前很全面。那么建成道路系统呢，除了外面的环线，里面的道路都是以这个几个字命名的啊，民国市政府这几个字命名的啊，比如复旦大学附近，你们看到东西方向的都是政府的政，政治开，南北方向的是不国，国权路、国年路、国什么国顺路，那这个方向的政寿路、什么政利路、政什么路，它这样。那么可惜这个系统建的路比较多，有几个字就没有建成，来不及建。什么原因呢？大家知道，不久第一次淞沪战争，然后到3000年全面抗战，对吧？就停掉了。所以他讲讲这个一个大上海计划，我们今天如果去看那些单体的建筑，应该讲这个规划很好，但可惜没有办法建下去，啊，那么到了抗战胜利以后呢，已经觉得没有必要了，租界已经交还了，所以那个市政府就搬到原来的租界，就汉口路工部局到那里去了，所以这个就停掉了，啊，那么。上海本来呢，这个上海是主要管的就是市区，啊，汪伪的时候曾经把周围好几个县都交给上海管，那么成立一个比较大的。那么到解放呢，又回到原来格局，主要是市区加上郊区一部分地方，啊，那么到了1958年，就中央政府考虑到这些直辖市啊，这个没有农村，没有郊区。啊，那个时候不是计划供应嘛，这个蔬菜啊、粮食啊，这个都不落实啊。那么发展的范围也太小，
你看上海解放以后要安置那些无业人口，还要呢上海产生那么多的犯人要送劳动改造，那自己就没地方了，所以就到江苏大丰去建了大丰农场啊。现在大丰还有一大块地方，上海都是归上海的啊，因为上海自己地方太小啊。但是那些犯人呢，有的经常找他来调查了解，又不能弄到太远，不从送新疆青海也不要放在附近，那么弄到大丰。后来还有还需要不够，那么到安徽白毛岭金天湖、安徽郎溪县那里啊，还有几个。到现在白毛岭的农场还是上海劳改局直接管的，用的是这个通用的上海标准户口，上海户口啊。那么所以到了1958年呢，就把原来江苏省松江专区10个县通通划归上海，这样上海才有了包括崇明郊区所有这个当时10个县啊，上海的面积呢也扩大到6000多平方公里，以后呢基本上没改变过。当时还有说，和现在上海领导想想肯定很懊悔的，就是好像郊区扩大以后，上海的吃菜基本自己解决了，但是上海人吃鱼呢不行，所以就决定把浙江的省司的岛，就是大小洋山划归上海，那么解决你上海吃鱼的问题。但后来到了困难时期，上海大概觉得这个地方太穷，包袱太大，要供应他物资了什么又不要了，又退回去了。那么啊，所以后来要小大小洋山开发，跟浙江说了多少，我到现在还这个行政还是归他们管的，对吧？这个哈，那么但是因为上海中央以后，特别到文革中间呢，一来提倡要自力更生，那么上海觉得还要地方还不够，比当时考虑上海那么多钢铁厂，这个钢产量这铁上海不会生产，那就想着把南京板桥梅山铁矿这个划归上海。那么当时上海好多人过去，有的是下方干部就到那里去了啊，那么调回去，那么这样就建了梅山铁矿，这个也归上海的啊。所以那个地方以后都叫小上海，里面用上海的粮票，户口上海的，那边一个中学是归陕北区教育局代管的，就全是上海的现在成为一个企业了啊。还有江苏大屯煤矿啊，还有这个皖南有个什么铁矿，好多地方都是上海管的啊，对吧？到现在比如复旦附中还专门有班，几个班就专门招那里的，这个已经都上海都上升上海人了啊，但基本的范围就不变了。那么讲完这些以后，那么上海这么扩张的过程，这个人哪里来的呢？那这就是上海我们讲它基本上都移民的原因啊。上海刚刚开埠的时候只有20几个外国人，那么什么开埠呢？就讲好这个土地划定一块，你们英国人可以租地啊，这个地不是卖给租给你的，每年要付租金，很便宜，一亩地1500个铜钱啊，那么划给你啊。一开始呢规定呢只能够英国人才有可以租地可以建房啊。那么到了太平天国这个战乱，大批的江南的难民逃到租界，因为租界太平军不敢进来嘛啊，安全。那么这里面有不少都是富人啊，那租界当局就你这么多人来，他当然高兴啊啊。那么所以呢这样改变了，就是中国人也可以到这里面住地啊，也可以建府屋子。那么这个人呢都是外面迁来的啊，租界的人口增加的非常快啊。上海刚开埠是整个上海县大概50万人口，其中的市镇的人口大概不过10万，但是到了1900年，上海人口突破100万，然后200万、300万、400万，啊，到解放的时候500多万，号称600万。那这个人靠本地自己增长不可能，都是外来的，
所以上海这个人口增长的速度超过了历史上面的巴黎、伦敦、纽约发展的过程，因为中国本来人口基数大，再加上你看1843年以后周围发生过多少次战乱，大的太平天国一次，还有抗日战争一次，小的那么军阀混战啊，还有什么这个啊大灾害啊，租界对难民来讲是个周围唯一的啊最好的避难地方。你看太平天国打到了这个苏州，然后以苏州为基地再进攻上海，外国人就组织武装防卫，结果打到徐家汇给外国人顶回去，太平天国没有经过苏界，对吧？啊，日本第一次淞沪战争那当然不行，就是前面抗战以后啊，日本这个在开始在太平洋战争爆发以前，在对美国这个动武以前，他还不敢进租界，他只是要求表面租界中立，所以大量的移民都迁过来。那么这些移民哪里来的呢？啊，我们看这里我一个表示，在租界里面，你看上海界跟非上海界比较的话，一直是非上海界外来人是占多数。那么就是在华界里面呢，尽管比例没有那么悬殊，也是这个外地人超过本地人，大大超过本地人。因为有些人到了，他到租界，租界后来人口多了，经济发达了，那么什么东西都贵了，特别房租也贵，地产更贵。哎，那么相对讲华界呢，哎，就比较便宜一点。而且好多人像今天这个在市中心上班，但住的交甚至住到江苏边交界地方都有，那么很多人就定居在华界啊，华界住的人多啊。那么还有的呢，就是利用住在那个叫一界筑路的地方，因为租界呢一直扩张，它扩张不了，它就采取这个方法，我要改善交通，比如虹桥路，我要从我的租界往你们华界修，修了路以后呢，他说这条路我要管治安啊，管治安，那么就来管了。那么实际上呢，不是管这条路了，路两边的弄堂房他都来管。那么实际上一界筑路结果呢，实际上就变成了这个租界变相的扩大。那么但是呢，一界筑路的地方呢，房租一般要比租界便宜，因为它新出来的，而且毕竟不是正式租界啊。但是另一方面呢，由租界来管的，治安的什么有保障，所以一度有些人就专门选一些住的地方，比如一些左派的文人，当时都住在虹口一界住路的地方，连鲁迅住的地方也不是租界，而是说一界住路出来的，但房子是新设的啊。你看有什么风吹草动，鲁迅虽然身体不太好，但步行走到四川路就进租界了，对吧？哎，方便，但是他这地方呢不是租界里面的啊，所以还有这个情况。所以我们看到即使在华界也是外地人比上海人要多。那么这些人从哪里来的呢？那这个图我们一看就明白了啊，在租界里面，公共租界啊，这个第一位浙江人，第二位江苏人。所以这个江苏就包括今天上海的这些这个市区以外地方，比如陈云青浦人，那么现在我们说他是上海人，哎，当时呢陈云自己填的表格江苏青浦人，那么青浦这个就统计了，所以呢江苏人是第二啊。那么第三位是谁呢？照理上海旁边嘛，挨下去安徽了，哎，第三位居然是广东人啊。那为什么广东人比安徽人还多呢？因为上海刚开埠1843年的时候，上海本地人还第一次见到洋鬼子，涉外的翻译啊或者为他服务的好多呢，上海本地人还不懂的，还没学会了。那么广东呢，因为开放的比上海早，实际上到乾隆年间全国四个这个
开放地点全部关掉，一口通商，只留下广州。当然广州不是城里面，广州城外。那么再加上呢，明朝中期就有了澳门了，以后呢鸦片战争有了香港了。其实中国最早的跟西方沟通的点是澳门啊。你看林则徐到了这个广州，他要了解世界的形势，那么就派人到澳门，从澳门去买书，澳门去订报纸，拿回来给他。那澳门旁边嘛，珠海，对吧？所以广东人呢，他很多对外的了解都通过澳门的。但是上海迫切需要这些涉外的人，哎，基本上一开始都是广东来的，啊，最早上海人把这个买办康巴多叫做康巴多啊，康巴多，那康巴多最早也是广东人啊，洋行里打字的什么，这反正都是广东人。以后上海人学会了，苏州人、宁波人都学会了，所以以后大买办就是苏州的席家啊，洞庭山的席家，宁波人什么都来，一开始都是广东人。而且还有呢，因为广东人呢，他通过澳门，通过自己的接触，他有很多新的产业、新的经营头脑，他们有的，是作为上海、江浙人一下还没有。所以你看，上海当时一些新式的大百货店、照相馆，还有拍电影的啊，西药房啊，这个这些呢，往往都是广东人来开的，后来才宁波人、上海人、苏州人才学他，一开都广东人的啊。你看我们南京路有四大公司啊，永安公司、先施公司、新兴公司、大兴公司，谁开的？全是广东人，而且全是广东中山。中山就是香山，因为纪念孙中山才改名中山。那么这个香山县的澳门就是原来就香山县的海滩上面，所以都是香山人跑到上海来开了这四大公司。这四大公司不仅建筑豪华、规模大，好多东西都是中国第一个出现的啊！以前我们小时候到大兴公司，就是后来叫四百一店啊，去坐那个电梯，跑上跑下，这上海只有这一家这种滚梯，对吧？屋顶花园，屋顶花园，屋顶就先施公司在屋顶搞屋顶花园，先施公司就后来服装总店啊，永安公司还在，对吧？那么新兴公司就那个食品一店啊，里面很多东西都是新的概念，都是广东人来的啊。第三位以后，第四位才轮到安徽。而且我们注意到这个表里面呢，还有你看，有河北的，有湖北，有山东啊，都有几名，而且数量都不少啊，剩下的就南方北方。那为什么会这些移民呢？其中有一部分移民实际上就职业性的、产业性的，比湖北，那么江西就离不出来。为什么湖北呢？因为湖北当年张之洞办洋务办得很成功，汉延平他办的企业里面有这个 铁矿铁工厂，还有啊这个铁路啊，还到萍乡嘛，这有个大盐铁矿，什么都比较全。所以上海后来搞洋务，像建江南制造局啊，建这些呢，好多人是从湖北引进的。当时办工厂搞洋务，除了工程师以外，最吃香、最需要的外国东家，上海你看，就技工。上海人以前把那个技工叫东家，东家师傅，跟外国东家。那外国东家虽然很好呢，工资高，那么还就引进中国的技师、中国东家，那么就是呢，很多就是湖北过来的。像上海铁路上面，解放以后还有一批人叫称为湖北帮。就是因为这批呢就是湖北过来的，他有这，那么应该讲他之所以能够在上海落脚，那么肯定他对上海，比如说铁路工人，他肯定有比你的优势，对吧？所以这个上海移民特点，就我们今天就引进各种人才啊，就是工厂里、铁路上这个人才在湖北引进的。那山东人也有特点啊，山东人是上海主要做什么的？警察。
啊，因为现在大家可能以为各地人差不多，连我们小时候还明白，北方人、山东人长得高头大马啊，广东人也矮小，这个啊，所以是个山东的警察。那么再加上呢，上海英租界英国人很欣赏山东警察，啊，因为这里也有故事啊，就是当年八国联军啊，英国人是其中一个了。那么英国人原来在山东威海是英国的殖民地，后来才给我们收回的。那么他就从他的威海的那个殖民地啊，招募了一批山东的小伙子，为他这支进北京的军队服务，啊，雇佣军，做部队的后勤啊什么这一事。那么到后来嘛，辛丑条约签订嘛，军队撤退了，除了少数可以住在使馆区，其他撤退了。撤退嘛，这批人就下岗了。英国人就对他们印象不错，说这批人服务得很好。那么现在下岗了嘛，又觉得有点可惜。英国人想到香港缺少警察，啊，香港本地呢，广东人呢，他连他们英国人话都一开都听不懂，而且广东人呢一般个子都矮小，哎，就想起这批人又年轻又老实，忠厚老实，个子又大，就把他们派招募他们到香港去做警察，一做以后啊，效果非常好，啊，所以英国以后在香港只招威海警察，啊，最后一批是1949年，当时国民党撤退。香港集结了大批难民，啊，九流三教，什么军统、中统啊，那么这个什么都有啊，当然也有高官富人，但也有逃过去什么都没有的，他不就需要大批警察，所以他最后一批招的山东警察只有一个条件，招工的时候招募的时候必须考察会讲威海话，啊，所以威海警察，那现在。上一任特首，现在全国政协副主席杨振英，他的父亲就威海警察，啊，所以这个，那么到上海呢，也招了大量山东人。那么以后呢，山东人有的通过亲友连带，所以一到解放的时候，上海的警察里面，啊，第一的来源山东人，啊，一到文化革命中间，我去。到这个上海的劳改农场去外调啊，跟警察就打交道，里面很多老警察还是山东人，啊，这个山东人。那么这个就看，所以可见上海接收的移民呢，基本上你看，除了就近的江浙，其他呢都是有他，实际上都是作为一种人才引进的。那么华界的情况呢，其实也是差不多，啊，华界的情况呢，稍微换一换。第一位的是江苏人，因为他周围就是江苏嘛，啊，第二位的是浙江人，第三位的是安徽，但第四位的广东，广东人还是很多啊。广东在上海以前这个啊，甚至自己有公墓，以前那个广赵三章，广州府、肇庆府，他们自己有公墓都有。啊，在今天彭浦新城那一块那个地方，广州三章，广东有自己同乡会，啊，广东人这所以相当多。那么，所以这些人，那么从这些人我们可以看出个什么特点呢？一个上海的移民是多元的，不是只来这个地方。所以为什么海纳百川呢？你不纳也不行，你这么多人。山东人、苏北人、上海、宁波人、绍兴什么各地人在一起，还有外国人，你在这个情况下面，你如果坚持要不跟人家打交道，不就上海本地你能生存下去吗？另一方面，也在这个环境里面，这么各种移民，你也只能够这样，你才能生存下去，对吧？但是这里面多元里面呢，我们要看到有一个。跟外地最大的不同，就上海的主要的移民哪里来的？江苏、浙江。如果再分析呢，上海的中上层移民主要的就是江南来的，苏南、浙北。啊，那么这个就决定了上海的移民一开始起点就比较高的，
被这些移民中间，比如识字的人比较多，啊，高学历的人比较多，财产多的人比较多，啊，有工商管理经验的人比较多，啊，就这一批人是比较多的。什么原因呢？因为我根据前面讲江南，大家可以看出，实际上从五代后宋北宋开始，就中国的经济的重心慢慢就从北方移到了南方，也就是从在过去一千年里面，江苏南部、浙江北部这块地方一直是中国经济最发达的地方，对吧？你看北宋末年有一句话，苏常熟天下足，苏州常州府这两个地方容易丰产的话，全国商品粮就解决了，天下足了。但是到了明朝中期呢，这句话变掉了，变成湖广熟天下足，湖广就今天湖南跟湖北省，就这两个省粮食丰收，那么全国商品粮就不成问题了。那么这个是不是意味着苏常衰落了呢？不是啊，苏常已经不是以商品粮作为自己主要的产业了，而是一方面农业精耕细作，比有的田已经舍不得来种粮食了，啊，种经济作物，种茶叶，种花，种这些东西了。另外呢，因为人口密度大，所以呢，再加上相对的文化各方面水准高，所以已经大部分的劳动力已经转移到商业服务业。啊，比苏州，啊，明朝你看苏州城里面啊，多少这个都是啊，这制造的，啊。对吧？明朝已经有计划叫松江一备天下，松江府这个生产的这个啊棉纺织品，这个全国满足全国需要，对吧？好多这一带的一个镇要抵得上人家北方一个府啊，半个省，财富集中，那么靠什么呢？不，已经不是靠什么简单的商品这简单的这个出农业，而是靠这个高度发达的精耕细作的农业以及商业服务业啊。这个明朝的苏州啊，这个服务业已经相当发达，很多我们今天到改革开放以后才出现的这种产业，苏州早就有了。比如当时明朝城里啊，不，苏州城里呢已经有相当今天的婚庆公司啊，你要办什么喜事丧事啊，你只要包给他全套服务啊，这个你要摆酒，那么他们不仅有厨师啊，有炊事用具，连碗盏碗碟这些东西都他给拿来。你办丧事全套，家里要盖白布啊，弄什么东西啊，甚至你家里没有孝子，他可以给你雇孝子，雇商婆，全部提供，你再付钱。那么实际上呢，这个花的钱比全套自己来要节约的多啊，对吧？当时明朝已经苏州的情况，已经有人有学者感慨，我们历来提倡要节约，苏州的例子竟证明了，适当的消费，适当的稍微奢侈一点才是经济发达。你看苏州人啊，生活比较讲究，对吧？哪怕一般人家里面都要放个甲骨东，挂一张画，那么好，这个甲骨东的行业裱画这个养活了又来，对吧？这个婚丧喜事都要认真的办，哎，那么这个又这批服务行业又养活来，对吧？稍微有几个钱，家里要搞小花园，那么苏州专门有批人搞园艺的来，啊，那他是说苏州的
情况，实际上很多已经很符合一个现代是这个商品经济的社会，可惜这个势头到是明朝亡了就死了。而且在江南这些发达的市镇里面还产生一批市民阶层，这个很重要啊。西方实际上也是到了有产业有市民，然后呢这个产业的发展受到了贵族的啊这个领主的爷爷，那么他们要起来斗，然后是组织自己的行会，然后给你民主给你选票，就这么来的。苏州当时有行会啊，还有呢一批这些地方，包括有些镇上面都产生一批市民阶层。这市民哪里就不是农民，也不是当官的，也不读书人，那么就是那店里的伙计啊啊，这个产业工人啊，然后呢这个做商店的时候做买卖成立，这批人。那么这批人的特点呢，他们有一定的文化啊，也有比较余下的时间。我讲这些说明什么呢，就是到上海来的那些移民进来人，在这些方面各方面还有他们的传统，天然有他们的优势啊。所以上海吸收的移民中间相当大一部分是来自这些经济文化商业服务业都发达的地方，所以他们迁到上海的租界里面如鱼得水啊，很快的接受了西方的新的这些管理模式啊，这些价值观念啊，这些新兴的资本主义的工商业所需要的这些素质，他们本来就基本具备，一下子就适应了啊。那么其中的知识分子专家学者，当这个窗打开了以后，那么他们就成为中西兼通，学贯中西，能够接受双方的长处的啊。我们以前往往不知道，比如王国维我们都把他看成旧的文人，但你知道王国维很重要，他就是从上海跑到了日本，然后在这上海的时候他已经开始看到了德国的哲学家这些书，所以王国维的很多哲学思想实际上就直接从德国哲学家那里学来的啊，对吧。好多人我们认为是旧学者，其实他通过上海就接受了西方的这个思想啊，西方的学说，对吧。有的就在上海先打下了西学的底子以后再出去的啊，比西贝红后来到法国去，所以他到法国以前在上海已经学了西洋话，对吧。那么我们有些这个中共的早期的领袖也是到了上海先学了俄语，很多都先在上海打下了这基础，对吧。包括在上海然后才有机会接触到共产国际啊，包括孙中山也在上海期间，那么当时这个说共产国际被维京时期中文名叫这个啊吴什么啊，就他在上海这个做国民党共产党的工作，那么早期建党的也是在上海首先接触到共产国际派过来的人，胡廷康啊，都要这么讲，对吧。那么这个特点呢，我们如果跟其他地方比就更加明显了啊。比如我们拿上海跟天津比，这个我们知道天津也是个移民城市啊，但是天津呢它的人口的来源就比较单一，它总数没有上海那么多。你看我们这两块，上海在这个表里接近80%是移民和移民后代，那么剩下来这个本地只有20%。那么这个80%里面呢，刚才讲了江浙一带的来自发达地区移民占了多数，但天津呢，天津本地人口有40%，总的移民比例没有上海那么高，
是百分之，但在这个百分之六十里面，你们看看最大的块就是河北，就天津周围的地方。那我们知道河北到了近代已经相当落后了，贫穷了，所以天津周围的主要的移民都是来自他周围的农村贫穷地区。剩下一块呢，山东啊，所以天津的移民主要是河北山东。山东到了近代也是经济上各方面已经都相当落后贫穷了，所以天津的移民的来源跟上海呢就不能相比的。那么这不可能，这些没有文化的或者一般都是贫穷的移民到了这个环境那就马上就提升上来，是不可能的。天津有没有上层移民？有的，又是跟一般民众隔离的啊，比如说当时北洋政府啊，哪个什么国务院总理或者什么总长下台了，哪个军阀下台了，甚至包括溥仪被赶出去，就逃到了逃到天津。但他们呢，往往一个是暂时住住的，另外呢都是躲在租界里面吃带出来的金银财，用这些财宝财富啊，根本不像上海这么带了财务进来的些人马上就成为一个新的产业，就多基本这样的。所以他呢就起不到这个上层的移民跟下层中间有一个交流融合的过程，绝对是没有的。那么这样看了以后呢，我们这个地图今天用不看，那么我们就可以明白这江南文化跟海派文化的这个关系啊。我们讲今天的海南百川是用在上海，其实江南历史上面也曾经经历过这个过程啊。江南如果你要去追溯他一些家庭他的祖上的话，大多数都从北方迁来的，对吧？就到了近代还在不断吸收北方的人，比太平天国战争以后，江南很多发达地区房子给烧了，人被杀的杀，逃的逃，有的都成了一个空城空镇。这个时候就大批的北方的啊，有几个地方的那些人啊，比如河南，河南由光山县差不多上百万人全部迁到南方来啊，还有安徽的、苏北的，还有浙江南部的，纷纷迁过来。那么在最发达地区呢，这批人待不下去啊，因为什么？这些人都穷人，也没有多少能力。那么但是呢，在一些比较边缘的地方，在农村，在那些城市的郊外，他们站住脚了。比如南京，南京周围郊区山区几乎全是河南人啊。所以民国年间南京有人说要调查调查，要收集一些河南的山歌，后来有的人说你不要到河南去，你到我们南京周围去，就有很大的收获。果然啊，还有呢，在浙江北部几个县，那么这个往往到改革开放的时候还保留着整个都是河南人的村，他们回到家里都讲河南话的啊，这个整个村都是啊。还有呢，浙江南部来的，我们曾经调查过一个浙江长兴县啊，真正出乎我意料，城里的人一调查几乎全浙江南部来的啊，城外面周围的全是河南人。那么本地的人到哪里去呢？在深山。为什么？当时太平天国一打过来，那么当地富人就逃到山里面，等到战争结束他们要回来都给移民占掉了。我刚才讲为什么丹阳以北都变成苏北话了呢？这主要就太平这个战后大批的苏北的淮北的人都迁过来了啊。所以这个浙江，这整个江南它一直是，那么更不要说在历史上面啊，西京永嘉之乱以后，唐朝安史之乱以后啊，这个宋朝秦康之乱以后，几乎把很多地方的人几乎就取代了。陆游在他文章里讲到了，
他曾经看到凡是城里的乡下的公共场所，寺庙啊，什么这个有些这个空的房子啊，这个啊市中心啊，几乎全部是北方来的人坐满了，所以历史上一次次的南迁，它本来就是这么个地方啊。那么正因为这样呢，这来自江南这些移民，他们到了上海以后，就是反映出一个非常这个有特色的一个特点，一个呢就是契约精神，还有呢传统文化，它是中国呢一向是讲究众星燃烙，所以本身也是讲究商业诚信的，但是以前呢这些问题呢都是靠道德来维，靠行规来维持的。那么到了上海租界以后呢，因为租界比较完善的法治，这个是通过法律、通过法治、通过现新的制度来维持的，所以上海租界里面的人就这个特点，我们以前比较忽略的，就是重视契约精神，这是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呢，讲究职业道德，就商业、服务业、手工业啊，各原来呢那些行规，到了上海，因为海纳百川，往往碰到了比自己更加有实力、有声誉的企业对手，那么在这个情况下面，是职业道德得到强化。你在上海，你如果一个商店啊，一个行业或者一个什么，你没有职业道德，你不守行规，你生存不下去的，对吧？这个也同样有基本的法律的保障的，好吧？今天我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